觉得基础的比例就已经很好用。当然，国中的比例是进阶版的，那我必须很诚实的讲，国小版的就已经足够你用到博士版，真的。那进阶版的呢，只是呢锦上添花。不过不代表它不重要。如果说你会进阶版的比例的话，那你在运算的速度会更快一点。打个比方，国小版的叫做70分，进阶版的就叫做90分，差在哪里？那你如果不用进阶版的比例来说，用国小版的比例能不能破解？照样可以破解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们看到比，来，我们2分全班起立，79页。不管你看得懂或看不懂，先浏览完毕，我再开始教，按暂停。什么叫做比？已经知道有2个数字，一个叫做 A， 一个叫做 B， 有这2个数字。好，那注意哦 ，B 本身不能等于0。那这个时候呢 ，A 比 B 就可以记成 A 比 B。好，那我们思考一个问题 ：B 为什么不能等于0？因此，我们在看书的时候要不要思考一下，它为什么要做一个设定 ？B 不等于0，知道的人请起立。B 为什么不能等于0？知道的请起立。想一下，这用国小就可以解释为什么 B 不能等于0。因为你 A 比 B 如果写成除法的形式的话 ，B 一旦等于0，有意义吗？任何答案就会变成无限大。它万一是负数的话，就会变成无限小的。所以 B 一旦等于0，就变没意义了。所以 B 不等于0，这里圈起来，写上无意义。好，那 A 因为是先写的，所以叫做前项 ；B 因是后写的，所以叫做后项。这样听得懂吗？先写的就是前面嘛，后写的就是什么？后面。好，所以我必须很诚实的跟你们讲，万一你国小比没有学好的人，能不能在国中学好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再讲一个更残忍一点的，万一你国中没有学好的观念，能不能在高中学好？可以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我们的课程，不要以为你国小学得很好，你国中就学得很好。有的人国小学得很好，他到了国中呢不学了；有的人国小学得乱七八糟，到了国中愿意学了。到国中毕业的时候，谁会比较强？国中愿意学的人会比较强。比值有没有看到 ？A 除以 B 等于 B 分之 A。好，那也就是说 A 比 B 就会等于什么呢 ？A 除以 B， 那也就是 A 除以 B。这种状况就叫做什么值？比值。好，第2点看得懂吧？第3点，比的性质有没有看到 ？A 比 B，A 比 B 一定会等于括弧 A 乘以 M 以上 B 乘以 N， 也一定会等于 A 除以 N 以上 B 除以 N。不过有一个条件 ，N 不能够等于0。我要求你的一件事情，请你务必诚实，从这里到这里不要看懂，因为很多国中生他们都是拼命想要做题目，而没有去把观念看懂，知道意思了吗？看我这里，那因为许多人他们只是想要拼命做题目，而观念没看懂，因此他的数学到最后会不会内伤很严重？会。你试着把它破解看看，按暂停。所以能不能等于0呢？不能，因为万一等于0的话，又会产生一个状况，无限大，没办法比较，这样知道吗？请坐下。第4个，最简整数比，找到了没？最简整数比就是约到不能再约，来括弧写上去，约分约到不能再约，就是最简整数比。约到不能再约，就是最简整数比。那很明显的，目前的第1点、第2点、第3点、第4点是属于国中的范围呢，还是国小的范围？只是把国小的范围可以摄影，我知道吗？只是把国小没关系，
只是把国小的范围把它怎么样呢？把它具体化，写得很清楚来，把它浓缩化，这样知道吗？那你会觉得奇怪，为什么国小阶段课本不这样编？你有这个好奇的，请举手。我跟你们讲，国小阶段如果课本这样编，你绝对看不懂，因为人的发展是这个样子的哦。人必须等到12岁以后，你的大脑的抽象推理能力才会突然间发展起来。在12岁以前，你的高阶推理能力，抱歉，没有。所以你有弟弟妹妹小你2岁左右的，请举手。他们现在还在中年级，对不对？你会发现，跟他们稍微讲一些要推理深的东西，他立刻就宕机。有这种经验的，请举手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目前大脑高阶推理能力的这个区块发育了还没，而你们是刚好已经发育到可以产生那个能力了。所以以现阶段的你们来看这些文字叙述，看得懂还是看不懂？看得懂。可是2年前的你们看得懂还是看不懂？看得懂，我脑袋还是在可以当足球踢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比的表示法，找到了没？如果就如同分数一样，经过破分或约分之后，也有很多种，但是习惯上都以最简分数来表示，来最简分数圈起来。同样的比呢，就是最简单的整数比，最简整数比圈起来。小叮咛找到了没？比的前项可以为零，后项不为零，不可以为零。这一句话看得懂的，请起立。比的前项一定可以为零，后项不可以为零，因为后项为零会变成什么？分母变成零，所以到旁边注明一下。如果后项为零，就变成分母是零，这样知道吗？那如果前项为零，答案一定是多少？零嘛。那可是后项为零呢？不小心就是无限大，要不然就是无限小。a 比 b 等于 a b 比 b 平方，一定的，这一定成立。可是 a 比 b 会等于 a 的平方比 a b 不一定成立。我们看一下 ，a 比 b 一定会等于 a 比上 b 平方。a 比 b 等于 a 的平方以上 a b 的平方，这种 a 以上 a b。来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你们看一下黑板。他说这个一定是对的，这个不一定对，有时候对，有时候不对，按暂停。幼稚园总是喜欢，我以前当老师，我还出到10位对10位，因为学生太吵了，我干脆出个一题10位对10位，然后光是那一题，全班学生就在那算个老半天。好了，可是我们再认真想想看，数学真的是这样吗？不是，这个才是数学。老师，他都没有什么数字，有啊，这里有一个2啊。老师，这里有一个2啊，这是数学，对，是的。好，第3点看到了没？同类的2量之比找到了没？单位如果不同的时候，要化成同单位才能够比。好了，我先不用讲解这一句话的意思，你看得懂的，请起立。这什么意思呢？1公斤比上200公克，能比吗？不行比，所以要先进行单位转换，所以1000公克比上200公克，所以等于多少呢？5比1。好，那你会说老师，你的单位怎么不见了？最后的答案一定没有单位。你知道为什么没有单位的人请坐下？因为单位被怎么样杀掉了。好，请你把这个案例抄在旁边，因为现在的你听得懂，不代表未来的你想得起来，所以留下记录吧。好，那如果说万一今天他们的单位量是不一样的，比如说3公斤比8公尺，有没有意义？没意义，这样知道吗？没有意思的。
来，第5个，跟比值相关的名词定义，比如升学率。什么叫这个需要我解释的，请举手。升学率是什么意思？100个人里面有多少个人考上啊？这是升学率嘛，就是百分比，知道吗？所以升学率一定是录取人数跟报考人数2个相除。请问一下，这个对你现在而言是10倍还是感觉就感觉得出来？感觉得出来的请举手。可是你信不信，很多孩子会把它拿来10倍？重量百分浓度也是比值，比例值还是比值，命中率又是比值，打击率都是比值，投票率都是比值。在旁边注明，国中理化全部都是比，国中的理化全部都是比。蹲起你的右手往屁股拍2下，全班起立开始。想要学会的务必这么做，相信我吧，你们相信我很多次，再相信我一次没差。不会要打屁，然后你就在旁边写色杯杯说要打屁。这个需要讲解的请举手。你觉得讲解看不起你，请举手。希望被我看不起的请举手。好，当家伟。你希望被看不起吗？来，那个放学的时候厕所去扫一下。第2个，求下列各比的比值，学生练习，这个是国小的，所以抱歉，我不愿意教。第3个，老师讲解，跟着第2题老师讲解，已经知道篮球选手小艾、阿安在比赛的时候，分别投篮25次跟30次，只有一个中了8次。一个中了9次，不要这里，按暂停。做了25次，命中几次？看一下8次，哦，好厉害。做了30次，命中几次？9次。好，你觉得谁比较好？我也只有这一个儿子，你不要害我接触毒蛇。好，怎么办？来，我们要破分或者是要约分。以前国小不是有学过，可以改变分母，也可以改变分子。这一题打算改变分母还是分子？因为大家习惯用分母，没错吧？如果用分母的话，你会想到多少？15。既然是15，不要单子才用15，用100。老师，这里你怎么100？先减肥吧，这样才是最快的。看得懂的星期一，方法超有趣。所以谁比较厉害？原来小爱，难怪那个爱是爱情的爱。好，来，接下来。按暂停，已经知道比2好恶心了，舅舅的立场。30加蜂蜜200cc 的水，40加300cc，30加多少 cc？200cc。一个是40加几 cc？300cc。一个是50加多少 cc？400cc。请问谁最甜？看清楚了。我的做法我会这样做，看好哦。知道我在干什么的人，请起立。这样是不是最快？没错吧？所以，当我们在用数学的时候，没有人规定你要那么老实。这一题，你的同学以后一定是怎么做？200、300、400、200、300、400等于多少？6，有1200，他会有1200。听得懂的请举手。那如果我们直接把它直接杀掉，变成100，前面出现小数点，那又怎么样？不行吗？
吗？这也规定不行。老师，我不喜欢用小数点，那很简单，用分数不会。不行吗？可以啊。为什么不能用分数？来，赵一鸣听得懂？眼神就。你建议不要不懂装懂，在那边傻笑。昨天俊逸他很认真，他说：“爸爸，昨天上什么数学教我好不好？”我说：“好啊，那先教他一题。”教完一题之后，我就说：“要不要爸爸再教你第二题？”他就说：“等一下，我这一题想完再教。”结果我从下午1点半一直等到晚上9点。然后呢，到9点我跟他讲：“那什么时候可以再教一题啊？”他说：“爸爸，你不是只有上一题而已吗？”可能你知道他在胡扯的，请举手。当然知道他在胡扯。厉害。怎么厉害？你知道他很可怜。好，谁最甜？原来是九九的最甜。九九，这是第一名。好，老师讲解第3题。阿光小心把自己的钱交换，哇，这么好。结果阿光的钱变成小新的多少倍？7/4。求原本的比，按暂停。把他们的钱的多少倍交换？2/3。他这个给他2/3之后，目前剩下多少？1/3x。这边给别人2/3之后，这里剩下多少？1/3y。好，看得懂的人举手。结果阿光的钱是小新的，阿光的钱是小新的多少倍？7/4倍。接下来把它怎么样？所以真正的数学算式已经出来了。我们说过，垃圾袋就是什么？刮胡。这样，那这边呢？有没有刮胡都没关系。你知道答案已经出来了，已经记忆。你知道已经可以算了，已经记忆。同学，这个不是 x， 这是乘，所以我跟你们讲，用打点的模式，乘法的符号你可以写成这样，也可以写成这样，也可以什么都不写。这不是小数，这是国小版的，这是国中版的，这是高中版的，高中大学版的。有没有发现乘越来越小，到最后不用写，不用写就是乘。作弊，这样知道吗？老师我知道，有人说半透明，我们饕餮先生在讲半透明，因为高中版你们18岁的可以欣赏半透明，国中版的会偷偷的放，国小版的是绝对禁止。你们下次好，来，他知。不过如果我是你，我会怎么做？听好哦，有没有更快的方法？我只示范最快的方法，可以的请举手。这一题如果我是你的话，这个丢过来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想偷笑的请举手。再下一步怎么办？大家都乘以多少？3，所以就会变成4乘以 x 加 2y 等于7y 加14x。从这一步到这一步，请诚实，你看懂没？我现在示范全校前10名的方法，来。我有没有计算错误？很可能有计算错误哦。你们看一下因为怎么可能会出现复数呢？没有复数，428，7丢过去，y
对了，很抱歉，我的计算方法比他先进，比标准答案先进。好，来，我们再看一下这题。这一题如果大部分的学生他们会怎么算，你们知道吗？他们因为傻傻的把这一个怎么样，真的乘进来，就变成34分母变成多少？12/4，43多少？12，27多少？14，就变成14/12。有在听的请举手。然后才在那边减来减去，哇，好复杂。所以人要不要聪明一点？所以用这种方法。你信不信？如果这一题老师来做，我可以直接从这一步，直接应该可以跳到哪一步？我可以省略步骤，直接从这一步一口气跳到这一步，然后直接就又跳到这一步。所以真正高手，你未来遇到的学校的真正的高手，他写的步骤是这一步，这一步，这一步。阿巴卡呢，可能就多好多步。所以谁会用最少的时间来做？就是那些高手。高手有2种，一种是天生智商高，脑细胞分布跟别人不一样。抱歉，你不是。那另外一种是有名师来指导，我不是名师，我只是以前我很喜欢偷看人家高手的做法，知道吗？很有名的尸体叫名师，会叫的尸体叫名师，这样知道了吗？好，来按暂停。少。为什么女生会减少？因为男生太暴力，女生不愿意去读。请问一下，今年男生跟女生的全校比为何？拿起笔来做做看，开始做。做好的全班起立，做好的多少？减少1/8，原本的男生乘以增加率，原本的女生乘以怎么样呢？后来这个总比例相乘之后，未来是要比的，所以这时候学生又分为2群，一群学生就要用公式的，他会先把这里答案算得好复杂，这里算得好复杂再来比。但另外一种是怎么样找规则型，他会先把算式列出来，然后在比的过程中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谁被杀掉？然后接下来呢，这个一定是10/9，9/10乘以9就变成多少？9/90。这个呢，7/8乘以8，8×7=56，还能不能杀？可以。为什么可以杀？9/90变成10，8×56变成多少？7。比如说老师你太复杂了吧？这里9/10跟9就杀掉，就变成10就好了，那么多说干什么？你刚刚这样想也很接受。对，因为我刚刚做的时候，我并没有发现，我讲解的时候我才发现，所以就会变成10:7，男生叫做10，女生叫做7，因此全校叫做多少？10+7等于多少？17，而女生占了17份里面的7份，所以叫做7:17，女生比全校，答案就是这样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下课。当时分成2派，这可以摄影。一派是说这个世界是个幻影，就像做梦一样是个假象。那另外一派是说这个世界不是幻影，任何的物质都可以不断的切割到最后，它本性不变。这个阶段本性还不变，到了在下一个阶段切割，它就会变成有一些粒子，就变成一颗一颗的粒子。排列成不同的几何形状，排列成不同的几何形状，就变成不同的东西。上次是不是提到这个概念？还有印象的请举手。好了，那所以说科学家们他们致命的都要找这个最根本的粒子到底是什么？那你想想看，要找最根本的粒子，你一定要对现实生活的东西做分类，因此就产生了什么分类呢？混合物跟纯物质2分法分出来。好，那如果你是科学家，你会专心研究纯物质的，请举手。你会发现纯物质又分为2种，一种是化合而
而成的纯物质，一种是本来就是同一种东西构成的纯物质。好，那如果说今天假设你是科学家，时代已经进步到你知道纯物质可以分为化合物跟元素这两大类，接下来你会把重心摆在化合物呢，还是元素？一定是摆在元素，因为化合物是由谁构成的？元素，不同的元素结合起来就变成化合物了嘛。所以你因为找找看地球上到底有多少元素。好了，一大堆科学家去找元素，我等你们，因为分心分得很严重。一大堆科学家去找元素，找到了一大堆元素，接下来要不要分门别类把它归纳好？那归纳好之后，你会发现，比如说氢锂钠钾如铯法，氢锂钠如铯法中间空了一格，没有人发现，目前没有找到。你是科学家，你会不会设法去把周期表已经排列出来的那些空格的元素把它找到？你会的举手。等到你都找得差不多了，接下来科学家进行的下一步是什么？不能再分，这个东西是最基本的。它如果再把它敲碎的话，就会产生什么？原子。因为古代的哲学家是这样想的，所以你要是科学家，你接下来你会想要干什么？把这个东西再把它破坏掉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原子。终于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原子找到了没？有没有看到？原子说有几点？4点，找到了没？在92页，原子说有4点，全班起立。全班起立，把这4点，原子说4点浏览完毕的人，请坐下，按暂停。你要玩积木，第一点你要弄清楚的，原子就像积木一样，积木不能够再分割了，叫做原子不能够再分割。所以第一点看懂了，请举手。第二个，相同元素的原子，请你们把原子圈起来，把原子改成积木，就变成相同的积木。它的质量以及它的积木以及积木的大小有没有都一样？有，只要是相同的积木是都一样的，不同的积木就是不一样。第二点看得懂的举手，把它想成积木。第三点。什么叫化合物呢？化合物就是不同的积木排列组合而成的，不同的积木连起来就变成化合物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什么叫化学反应？不同的积木在一堆，然后经过你组合之后变成另外一种形式的积木，这个叫做化学反应。所以这里有几点？1、2、3、4点，全班起立。按暂停。第一点，我们刚刚有提到积木的玩法竟然是这么诡异。来，刚才我帮他开明一下。积木我钥匙还是在我的袋子里，跟昨天一样。积木的玩法竟然是这么诡异。我会觉得这个道尔顿这家伙呢，他根本就在玩一个欺骗的游戏。他只是把他4岁那一年他玩积木的经验写出来而已，竟然就变成伟大的科学家。到现在一大堆学生都在学，先讲。对啊，道尔顿。那有的版本说道尔顿，知道吗？这是翻译版。所以说，诡异的事情出现了。你小时候会玩的积木，未来你可以看到你的同学会死在哪边？道尔顿的学说，注明死亡率300%。为什么死亡率300%？好难哦，原子我不会。那你如果问他积木会不会，他会说白痴啊，我4岁就会。4岁就会，14岁就不会，没办法嘛，因为它变成原子了。好奇怪。好，来接下来分子，有没有看到？我们知道元素敲碎了之后就变成原子。好，那很明显的。还没敲碎之前的这个东西就叫做什么？分子。为什么说是分子呢？这个分，听得懂的请举手。也就是
就是说成分从这里开始就叫做粉笔。那一支粉笔就是很多这个东西怎么样排出来的。好，来有稍微进去的人，请起立，让我知道一下。好，来请坐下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是科学家的话，你要把这个，你要得到原子，你第一步要不要先掌握分子？要还是不要？因此要不要把大东西变成小东西，研究到它分子的结构？所以呢，意大利有一个人，他叫做亚佛加爵，他提出了分子说。什么叫做分子？表现物质特性的最小粒子，圈起来，这要记。成分不变的最小粒子，跟表现物质特性的最小粒子，我问你有没有一样？有。先按暂停。立刻发现原子，并且提出原子说的时候，当时整个科学界高兴死了，因为大家本来想说分子打碎之后就是原子了，好，今天分子被打碎了，真的发现有小粒子。如果你是当时的科学家，你会不会高兴到爆？找到原子了，会不会？因此你们就会说这个是原子。好啦，你们知道有很多化合物，或者是有很多的元素，每一种元素你都把它打碎。每一种元素你都把它打碎，每一种元素或化合物你都把它打碎，你都会找到原子。好，但因为刚开始找到的时候，他们发现这个粒子，他们就说哇，我们终于找到苏格拉底时代说的最原始的东西了，所以就叫它什么原子。而且呢，他们也的确发现，不同的物质就会有不同的原子，不同的物质就会有不同的什么？原子，而且排列成不同的几何形状。那也就是说，在这个时期，他们有没有修正苏格拉底他们的想法？苏格拉底是想说原子是只有一种，这种一种的原子排列成不同的形状，就变成不同的分子。可是后来科学家发现，原子有好多种，有好多种不同的原子。听不懂的请举手。好多种不同的原子，那分别排列成不同的几何形状，才会变成不同的分子。好了，大家都欢欣鼓舞，那个开香槟庆祝，说啊找到原子。可是你信不信？如果你是另外一群科学家，你会不会想说，难道这么简单吗？万一我再把原子看能不能再打破？万一我再把原子再把它敲碎，看看里面还有没有东西？万一原子是真的是最根本的，敲得碎吗？敲不碎，要不然就敲碎了什么都没有，对不对？一定是这两种可能吗？要么就敲碎了什么都没有，再说一次；要么就敲碎了什么都没有，再说一次；要么就敲碎了什么都没有。你上我的课不要在那边发呆，你真的很浪费时间。你上我的课发呆，你还不如不要来。你就算听不懂，你也有一点想法。这个原子，一大堆科学家想要把它敲碎，可是问题是当时的科技敲得碎吗？敲不碎，所以他们就用什么方法？用撞的。假设这里有一颗原子，那也没有人知道原子里面到底有没有东西，于是就用什么来撞？用一些辐射线来撞。那我们知道说，当时的科技知道说，辐射线里面也有一些很小的粒子，什么粒子当时还不知道。辐射线里面有很多小粒子，那小粒子以接近光速的速度飞行。如果说假设原子里面是空的，那会怎么样？直接穿透。啊，万一原子里面不是空的，会不会产生类似反射定律这样？会不会有反射、折射之类的东西？科学家就想说，如果我拿东西去撞它，再看看它有没有产生什么反射啊、折射啊，在反馈里面有什么东西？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。就一撞下去不得了，竟然发现原子的中间很密，中间基本上来讲很致密。那旁边外围的那个范围呢，竟然很疏松，因为撞过去外围很容易通过，可是万一不小心撞到中间呢，就直接真的被挡住了。所以你是科学家，你会不会得到的一个结论？好像原子并不是我们想象的是最根本的粒子哦。你会有这样推论的请举手。你会不会想说，撞进去里面有东西，它外面几乎没有东西？你会不会想，真正的原子里面，这里是不是还可以再分解？听得懂吗？
后来的科学家就继续的再进一步的分解，得到了一个结论，你们直接得到结论就行了。发现原子里面叫做什么核？原子核。好，那如果科学家这个时候又会分成两派，一派是专门研究谁？原子核。另外一派专门研究谁？外面。听得懂吗？那研究外面的人后来发现，原来外面的区域范围竟然是什么东西构成的？电子。我用 electron， 电子构成的。那电子呢，在这外面好像是行星在环绕吗？不对，电子是在外面一定的区域范围里面在跑。我打个比方，就好像你们是电子，你们的活动范围是顶埔国小。所以顶埔国小，你只要进入校园，整个顶埔国小是原子的话，你是电子，你进入校园之后，你可以到处乱跑。可是你就是不能够离开哪里？顶埔国小。同样的，这个电子在这个区域范围内，它是乱跑的，跑来跑去乱跑，它可以自由乱跑。可是它就是在一定的范围内，这样知道吗？那研究人发现，这个在外面乱跑的小粒子呢，为什么叫做电子？因为它带什么电？负电。你猜猜看，研究原子核比较容易，还是研究电子？电子，因为电子在外面比较好掌握。好了，那当你知道电子带负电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如果说这个东西是有带电，而且是带负电，照理讲我们摸到应该会怎么样？被电到。因为它有带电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我们任何东西摸到都不会被电到？只有一个可能，什么可能？里面带什么电？正电。所以原子核里面一定有正电。而且呢，正常状况之下，里面的正电跟外面的负电电量的数要不要一样？要，中和掉了。好，到这里有听懂我的请起立。请坐下。所以科学家们他们根据这个大胆的推论，到后来又继续做了很多实验，终于证实里面真的是带正电，而且外面带多少负电，里面就带多少正电，所以正负抵消就变成不带电。那因为在研究的过程中，有时候会有一些 bonus， 就是红利，得到了一些意外的结果。什么结果呢？原来原子核里面又有两种粒子，一种是什么？带正电的粒子，一种是不带电的粒子。好，那不带电它是属于中性的，所以叫做什么子？中子。那带正电的呢，叫什么子？质子。质这个字，中文就是正的意思，就是带正电的粒子。注明一下好吗？质子是什么意思？带正电的粒子。听得懂的请举手。好，那这些都被发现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有提到，电子是在一个区域里面乱跑。可是当时的科学家知道电子是在一个区域里面乱跑吗？刚开始的时候不知道。如果你不知道电子是在一个区域里面乱跑，让你来提出模型，你最可能提出什么模型？太阳系模型。所以他们就说啊，这个是像太阳，旁边就像行星，因为一个原子外面有很多电子，所以呢，就好像行星绕太阳一样。这个就是太阳系的一个行星说，太阳系模型，拉塞普提出的。那另外一个，除了这个模型之外，听得懂请举手。除了这个模型之外，又另外一群科学家提出另外一个模型，叫做西瓜说。他说，所有的原子就是一个大西瓜，里面的西瓜子就是电子。所以当时的说法有什么说？太阳系说跟西瓜说，注明一下。当时的原子模型有两派，那你们的课本是采用哪一派呢？太阳系模型说，这样知道吗？那后来证实这两派都错，到最后证
学家会不会想说他到底怎么乱跑？有乱跑有规则。那个规则有点像什么，知道吗？爬楼梯跳楼梭。因为它的电子得到一定的能量，它就可以爬到一定的楼梯的阶数。它能量失去就是从那个阶数跳下来，就变成爬楼梯自杀术。说白一点是这样。那这个爬楼梯的这个乱跑说已经是属于大学的范围了。你们到高中的时候都顶多学到习卦说，然后顶多学到那个乱跑说里面的爬楼梯的初阶。好，那如果说已经知道爬楼梯的状况呢，接下来你是科学家，你会研究什么？楼梯怎么爬？每一阶的楼梯，他们的能量有一样吗？爬楼梯有几阶？啊，爬到多少阶之后，这个电子就可以怎么样？就可以飞到外面脱离整个原子的掌握。听得懂我的意思的，请举手。所以我在大学的时候，在学的时候，看到那个电子，它好像楼梯一样，一层一层可以爬上去，也可以掉下来。我就想到4个字，叫做6道轮回。你是电子，你的能量很低，你就掉入地狱道；你的能量高一点，就来到了人间；你的能量很高，就跑到了天界；你的能量超高，你就脱出了3界之外，你游离出去，你变成佛了，你到处可以乱跑。所以就老师而言，我的原子的模型的最高境界是什么？就是6道轮回说。可是这个东西你教科书找不到，这样知道吗？老师怎么这么变态，讲那么多我们都听不懂。今天蛮精彩的，你们最好回去要复习哦，知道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要时光倒流，来回到就是说，当时大家都在研究分子，对不对？因为要找原子之前，一定要先研究谁？分子。还有印象的请举手。好，那我们看看，既然研究分子的话，大家发现分子的种类有怎么样呢？单原子分子、双原子分子跟多原子分子，还有化合物。什么叫单原子分子？就是这个原子本身一颗，它本身就是分子。听得懂意思吗？它本身就是分子，它是既是分子又是原子，因为它一颗就可以代表它自己。也就是说，比如说惰性气体，氦氖氩氪氙氡，氦氖氩有没有看？它本身就是什么？是原子。可是它本身就是有自己的特性，所以也符合分子，所以它既是原子又是分子。那有一些呢，譬如说氧气，它必须要2个 O 结合起来，才会变成什么？氧气。这是怎么样？双原子的。那也有多原子的，比如 P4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老师 P4一定很精彩，人生最高境界。不错，还有 P8， S8， 哦 S8， 哦天哪，会累死！唐诗明专心一点。好，例如说 P4， 你看 P4要怎么玩呢？有没有看到？头在这里，屁股在这里，哦，哇，这个就是 P4。就我们本浩大哥呢，看得很高兴，很满意。因为本浩大哥以后要成立一个 S8 公司，玩笑归玩笑。好，来我们继续。所以同学，多原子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？超过2叫做多，要不然就是化合物。有没有看到化合物？例如说水 H2O， 2个 H 跟1个 O。所以很抱歉，我们先来看图形，93页下面这些模型图，看得懂的请起立。先看一下，看得懂的请起立。那我们有说过，我们遇到了就背。上面那些例子有没有看到？那些化学式要不要背？要，把它当成什么来背？英文单字来背。比如葡萄糖叫做什么 ？C6H12O6。比如二氧化碳叫做什么 ？CO2。比如水叫做什么呢 ？H2O。这要背。磷叫做 P4， 硫叫做 S8， 臭氧叫做 O3。听得懂意思的，请坐下。请在旁边注明，当成单字在背。按暂停。小刚是肛门的肛，这是哪个字？痔疮的